现在已经上车了。我研究了一下，发现其实是可以拍清楚我的脸的。我们要准备出发啦！出发的时候，额头上长了好大一个痘痘，好难受。现在我们已经到机场了，我好困哦。我现在想行尸走肉。Kona 他们呢？他们在这里。这两个女人走得好慢。一碗价值43块钱的面，好咸，咸到没吃完。我们到了。安检什么的还是挺严的，这是疫情以来第一次出来坐飞机，还好不用做那个核酸检测，听说很酸爽，还是挺幸运的。我们现在在等司机来接我们。睡那个吧，我能睡那儿吗？我不，我们去选一个好一点的。走走走，这个是1号房，然后这个是2号房。2号房看起来有点小哎。2号房好小哦，你觉得你们两个那么瘦，你们俩睡最大的床，我这么胖，你哪儿胖了？看到了。这是3号房，这是个婴儿房吧？3号房很有情绪的，挺适合你们。3号房太压了，它太小了。就适合你们这种就木架床真的很有情绪。是啊。我们要去免税店了，好热呀！好热呀！我们已经大出血结束了哟，我们现在要准备回去了。在免税店逛了一整天，当然这一大盆牌子我们都买不起。这里有一只寂寞的鸭子，好大一只哦，它用屁屁对着我们。左边就是三亚的免税城2期，合理就是这样。这道菜叫荣耀黄鸡，不怕我就开吃了。马上！哇，你不积极。哇，好帅！我们现在要出门了，好帅！前面有3个优雅女士。你看老刘这个披肩绝了，防晒，你要干嘛？好的。我们要准备去那个热带不是亚龙湾热带雨林公园，是这个热带森林公园还是热带雨林忘了，不重要，没关系。这太热了。但是我觉得我们现在在海南吃沙县。穿了个很凉快的衣服。是我在北京绝对不敢穿的衣服。我只有把上半身露出来，大家才会觉得我好白。你真的很白。谢谢。啊，我前年来过一次的玻璃栈桥。我的手机，来吧。来，你把中指过来。我害怕。我第一次发现我恐高还挺严重的。我在这个玻璃栈道上面，
小腿一直在抖，然后我就放弃了拍照，我自己体检过了，难过。我来给你们看看这两个人是怎么给老刘拍照的，网红拍照的是怎么？太神经病了，我的天哪！近一点儿，看不到，他们拍也看不到。这个逗留了，你这样的，你这样的。里边儿一点，这就是背光。这下面这里，这样子也是从这里。这个是解放路步行街，里面全都是吃的。我跟甜甜拼了一个第2半价。我跟孩子拼了最可爱的，好可爱，蜜桃甜筒，只剩1块的蒜香排骨，差不多吃完了的椰子鸡，还有还没有好的椰子鸡，以及椰子本人。饭饭 over。我们刚刚去体验了采耳，狂热采耳爱好者。然后我要带他们去吃我之前吃过那家很好吃的清补凉。哇，这一天下来我这汗出。我又来吃了，我爱了好几年的清补凉。嘎嘎嘎。好，这就是水桌。水桌这个很绝耶！我的水桌在。走了，这姐姐催我们呢。好的吧。好，这就是今天出海的装备。我穿这个啦，过会儿。什么？哦。你咋不穿你的拖鞋？我们现在要准备出门去出海啦。我们包了一辆游艇。有钱人的生活就是这样，简单枯燥且无趣，听着很难以置信吧？有钱人的生活就这样，想象不到的。我们现在在码头了哟。幸せですね。哇哦！哇，这也太快乐了吧，柯南！哇！我现在找了个地方坐下了，好快乐。我们现在已经在朝海的方向走了，据说到那里可能要半个小时。开心，虽然我头发糊满脸。哇，好帅！我和柯南刚刚浮潜结束，虽然他说那个是深潜，但是我没有觉得很深。我们现在要准备去玩滑翔伞了。两个人趴在哪儿？两个人趴在一起。我们熬了1个多小时都没，你俩刚回来。我的头发。好，我们刚刚做完滑翔伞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回去啦。4名晕船同学：刘淑贤同学、张梦慧同学、田淑丽同学、胡小慧同学。真的4个人，唯一坚挺的只有我们2个。睡觉了。然后坐了一次那个摩托艇，然后吐，然后睡觉一直。我给你们看一下这个下船了还在吐的，他要不行了。张梦慧，你还可以吗？妈呀，太惨了！我肆意嘲笑除我以外的所有出来玩的人。晕船患者，后面那个也晕了。洗了个澡，出来，然后我们要准备去吃海鲜了。
我们本来要去，我们是不是前几天去的是解放路啊？我们今天要去第一市场，然后第一市场我记得是有夜市的。夜市，夜市，好久没逛过的夜市。我好喜欢逛夜市，我好久都没有逛夜市了，好快乐。我们现在菜应该上齐了，这个是扇贝、蟹，然后龙虾粥、冬瓜汤，还有清蒸鲈鱼。我们现在要准备去椰梦长廊。日杂吗？嗯，米粉好美的，我要米糊我要看看。啊，适合我。还有那边那个彩虹，彩虹美，好甜味。我们现在在椰梦长廊，哎，这是我从来到海南第一次正儿八经来那个海边。给你们看一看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哎，看这个已经是夕阳了哟，人很多，人很多，还不错，你看夕阳很好挺漂亮的。刘淑贤女士、胡小慧女士，我发自内心敬佩的两个人，真的，我发自内心敬佩的两个人。但是我这样会动哎。无语了，我真的是。大家好，刚刚甜甜说找不到小慧了，我用了1秒钟的时间就找到了小慧。大家想知道我是怎么找到小慧的吗？答案就在这里，看到了吗？这个亮着的环形灯。大家好，这个就是我们刚刚吃完的饭店，我来给他们打个广告，因为老板把我们所有吃的宽粉面啊、饮料钱全都给我们免掉了。大家如果来三亚的话，可以来这家店吃哦。老板是湖北人，我这个墨镜买了这么多天没有戴过一次，我今天最后一天必须要把它戴上装。我们现在已经退完房了，然后正准备去找点贵的、好吃的。还要吃海鲜吗？不吃海鲜了。吃上了。其实我发现这个眼镜还挺臭的。川味王，上次去韩国买的。还有一个感觉啊。这是我们哇，那个蛋黄，是我们最后一天的饭。蛋黄，我吃了蛋黄。蛋黄在这里，在这里，在这里。哦，在这里。就我们最后一天来吃西餐，因为北京北京没有这么便宜的西餐了。好绝哦！好棒不录了吧？我自己开始。我也是。在去机场的路上。师傅的手法非常的娴熟，张文英的表情十分的凝重。哦，我天！啊！